这一周真的是鸟语花香，给大家看看我看到的这些花。这是我家后院的玉兰花，还在下小雨，它们已经亭亭玉立了，好漂亮。这是我在前院种的海信子，这是我在春天的最爱，我的迎春花，焦黄焦黄的，还有水仙，也是黄色的。最可爱的是我的小松树，长了好多果。这是不知名的树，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树，但是它发的这株绿芽非常的漂亮。开花了。这是桃树吧，海棠也快开花了。好了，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吧。